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一本频道，我是您的主持人苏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带大家呢关心一则关于美国的资讯，但是呢，这一则呢并不是直接关于美国的新闻，而是呢关于一位即将离任的美国驻北京大使布兰斯塔德的一则资讯。那么即将卸任的美国驻北京大使布兰斯塔德，他表示呢，他并不支持中美脱钩，美国也不寻求围堵中国。布兰斯塔德说，我们想要看到中国繁荣，作为全球体系具有建设性的支持方。兰斯塔德在18日在接受 CNN 访问时，指在北京初期应对疫情不当，让疫情扩散呢，最终演变成全球大流行，表示不满的。那么据彭博新闻报道呢，布兰斯塔德在17日在离任记者会上说，中国是他除了家乡爱荷华州以外呢生活最久的地方。他还表示呢，他非常喜欢过去三年在中国的时光，认识了在那里的人，努力调整好中美关系，这是世界上最重要的关系。他表示呢，经过数个月的艰难谈判呢，中美在今年一月签署了具有历史意义的第一阶段贸易协议。自那时起，尽管疫情带来了挑战，但美国在所有层面都与中国有良好的接触，双方都看到了进展，并致力于采取必要步骤来确保中美的贸易更加平衡公平。对于中美关系呢，布兰斯塔德说，美国并不寻求要围堵中国，我们想要看到的是中国繁荣，作为全球体系具有建设性的支持方。那么在回应是否会建议美国企业继续投资中国的时候呢，布兰斯塔德则表示，中国是一个非常多元化的国家，这里有很多机会，因此我们将继续鼓励人们呢考虑这些机会，但我也希望他们知道在中国投资所面临的一些挑战。我认为美国企业家在这里会有投资的机会。布兰斯塔德他接着还说，他非常支持中美之间形成积极的双边关系，那么他们是世界上最大的两个经济体，也同时有着两套不同的政治制度，所以呢，他们会持有不同意见，竞争呢也是不可避免的。但是呢，他认为呢，竞争呢不一定是一件坏事，双方之间展开适当的竞争也可以变成一件好事。他也十分支持中美双边保持这样的良性竞争关系。那么另据香港01报道呢，对川普指中国要为疫情负责任，布兰斯塔德他则表示同意，并指中国制度呢掩盖事实，甚至惩罚吹哨医师，导致整宗事件变成了悲剧。布兰斯塔德认为，中国的制度是导致中美关系紧张和恶化的原因。他说呢，习近平主席对中国来说是非常强大的领袖，但这是共产主义威权体制，不幸的他们的体制差异甚大。好的，本期节目内容就到此为止，谢谢收看。我在这里祝大家有一个自然舒适的时刻，欢迎大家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分享以及评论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